无期徒刑，谁那即马变作爱予伊执行二十五档了后，哦，啊执行二十五档了后，咱才予伊报假释。啊，假释期间，我请问你，伊会使阁犯罪？大法官是大恐龙哦，别感觉恁司法院的法官去，我们每只恐龙下面拢有关的。你袂感觉伊有侵犯着本院的立法权吗？你无安尼感觉？无期徒刑再犯去用撤销的比率，这若无统计，大法官安尼讲安尼准算，我本色是不以为然啊。我请那个部长哦啊，副秘书长。好，麻烦部长、副秘书长上台。哎、欸，部长辛苦哈、啊。谢谢喂。诶、欸，一张相片有人是啊，真歹解释啊，侦查不公开。检察官为着要破案，伊嘛，譬如讲媒体、民意代表，哎、欸，嘉良家伫议会有咧讲啥物话，伊嘛请我去，希望会当得到一挂线索。啊，所以我去的时阵。哦，君子撇言嘛，我讲会去，我就讲讲个家，你要问的我，互你理解。但有的媒体是安尼嘛，啊，你要问我的消息，啊，你妈的，那有一挂消息好啊。有当时啊，伫涉多，即有一个灰色地带啦。所以现在靠机关吼，加只新办人员，自律自律真重要。哦，自律真重要。我会记我嘛，捌互你看一张相片，对不对？嗯。哦，所以有人家这是。哦，机关的自律真重要。我请教，对吼、哦。咱即卖迄个无期徒刑啊，是不是应该终身监禁？诶、欸，甲委员报告吼、哦，那无期徒刑法定刑当然是宣判刑，是不是无期徒刑，但实际上面会有那个假释执行过一段时间。没啦，对，以化也，这假释一定爱改啊。假释也不是伊的，那是因为咱的法律，所以不假释不是一定要过。无期徒刑，谁那即马变作爱予伊执行二十五档了后，哦，啊执行二十五档了后，咱才予伊报假释。啊，假释期间，我请问你，伊会使阁犯罪未？跟委员报告吼，不过那如果说假释时间啊，搁犯罪，都可能会撤销假释嘛，啊，搁继续去执行。啊，去执行要关偌久啊？本来就是伊的产刑讲二十几天嘛，但是最近那前前几天，阮大法官有一号解释嘛吼，就是讲袂使一路搁执行二十五天啦吼，爱区分情形啦，啊，这是大法官最新的这个解释来报告。顶礼拜五，大法官是大恐龙哦、喔。袂感觉恁司法院的法官去，我们每只恐龙下面拢有关的啊。大法官是凭啥物原则啦？你为得爱个再犯啥物罪，还阁关几冬？是大法官咧定的呢？你袂感觉伊有侵犯着本院的立法权吗？你无安尼感觉？跟委员报告。安尼啦吼，伊讲那是判五档，伊啊判四档判，啊等于搁再关十档啊，哦，伊再犯的罪啦。啊，那有期徒刑嘞？我问你，有期徒刑，假释啦，判二十档，关十档假释出去，伊那再犯爱关几档？应该是就剩的残刑嘛，还是？啊，伊的判刑的执行。是二十八档啊，吼、哦，爱关十四档回去啊，再犯啊，爱回来关几档？你判二十八档，搁已经执行十四档，已经执行十四档，剩的当然是十几档嘛。会回来爱搁关十四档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无期徒刑啦，假释出去，犯杀人判四档啊，爱搁回来关十档啊。啊！这个人有期徒刑，假释出去，犯伤害判七个月，爱搁等来关十四天了。我讲安尼有唔对无？
文报告啦。依照大法官这礼拜五、顶礼拜五所写来啊。大法官是依照迄即马无期徒刑，并无处理到有期徒刑的部分。啊，伊嘛是讲讲啊，是安怎？是安怎？伊无期徒刑安尼个危险？啊，那安尼有期徒刑假释出来的，则是安那无危险？大法官并无去讲有期徒刑的部分，因为即边处理的是无期徒刑的部分，第一。不是伊解释的范围内底，无法度去预设将来可能的结论。你无，你我请问你啦，你有认为安尼大法官甲这刑再犯爱阁关偌久判偌低，犯啥物罪爱阁有侵犯到刘万英的立法权无？这是大法跟文报告，这是大法官宪法的是解释权呐，嘿。伊解释权，啊那安尼判伊阁再修法啦，水王啊，哦。就是你逼社会舆论的跳起来啦，啊！你逼者搁再修一条立法委员修一条，讲无期徒刑拢袂当假释，啊！无假释就无危险的问题啊嘛，敢是安尼？即摆说变爱安尼唔？啊，因为那个事先不事先，不是我们司法行政能那个不是啦，能够解能够说明的。啊，就是安嘛，就是无假释就无危险啊嘛，有假释较有危险嘛。但我看即摆。立场是安尼啊，安尼看法啦，对不对？伊到去研究讲无期徒刑啦吼，伊再犯率偌济，你敢知影？无再犯率可能唔知，阮司法院本身是无通。你唔知啊？部长，你敢有理解？这部分应该是恁的部分啦吼。再犯率啦，无期徒刑假释出狱再犯率偌济？恁大法官。应该你本来就是要去调查、去了解嘛。啊，再犯的人拢咪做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刚刚想了，谁呐？犯五档以下爱关十档，谁呐？不是关九档，不是关十二档，不是关十三档，谁呐？定十档，他说了算，是安尼吗？公文报告了哈，因为大法官只是针对这个无期徒刑的部分，嘿，那个其他部分并不在这个解释范围了。我拄仔咧跟你讲咧，讲关十单，不是关九单，十二单就是无期徒刑啊。大法官拜五安尼讲的啊。啊，谁那是十单啊？不是八单、十九单、十三单、十二单。法官是说，那到底要怎么去区分比例？是要由那个相关。单位去大法官讲安尼啦吼，两年以内啦，好加在呢，又讲呢，两年。啊，若无你这危险，即马使有，拢爱放出去安尼。伊是讲两年啊，吼，两冬来啊。啊，若安尼要修法啦吼，司法院，恁是毋是爱会先到立法院，到迄个行政院啊，送到本院，是毋是安尼？报告哈，因为这个刑罚执行这部分可能是要法务部也依照这个大法官的这个。不，当然啦，恁就是爱回立法行政院来嘛，两党来嘛，是不是啦？公文报告这部分可能并没有会嫌的问题吧，哈，因为这个可能是。没保证我们修法吗？会啦，即马宪法法。副秘书长，你安尼讲唔对呢？保证。哎，啦，阮会尊重这个尊重吼，宪法法院伊即马作为判官嘛，啊爱修法的，阮就来吵你，啊吵你，阮会阁请教司法院的意见啦，吼，伊来讲，秘书长会来呢，啊，迄态度无同呢，伊即马阁淡仔掠毛，对不对？啊，两冬后死狗也无咧，哎，冻咧。真侪拢安尼呢，哦，你地检署要增加人，伊即摆甲你下咧啊，包括因，高院因也要追加人啊，先煞叫恁家爱囡啊。部长，我请教你啦吼。是。即摆拄仔讲判无期徒刑，假设有偌济人？我叫阮同仁咧查看下。啊，假设遮个人个对啊，伊再犯，犯啥物罪嘛？对无？理解嘛？哦，啊无，将来你要哪收，对无？恁这个统计就对啦吼，无期徒刑再犯去用撤销的比率，这若无统计，
大法官安尼讲，安尼遵守，我本身是不以为然呐、啊。哦，那么无期徒刑，伊到底处理搁再犯的，拢犯着什么罪？有轻有重啦。不、哦，啊，这爱有统计啊，唔是拢咧讲究科学。统计出来和委员看，吼、哦哦，包括伊可能。过、来就是讲大法官顶咧拜五这条，你知影嘛？了解嘛？是。哪咧恁修法的方向咧？你的立场咧？当然当初阮伫咧宪法法院，阮的主张是认为合宪的啦，哦，不应该安尼做啦。伊都甲你讲，伊都甲你讲违宪啦，你听无？立法院的职权嘛，啊，所以你司法人对啊。啊，但是伊到尾啊判决是安尼嘛？无啦，伊安尼本人较会使无讲话咧，吼、哦？你要关我者刑法刑度，立法院也无定，啊，怎伊大法官家己定？无来有叫，未使安尼，叫阮个检讨啊来定啦吼，啊，当然上。叫恁检讨较来定。嘿，嘛是两年来，互阮。无呢，伊写啊真清楚呢，五年以下关十年呢，五年至十年关几年拢写啊真清楚呢。大法官会使安尼？你未感觉足艰苦？你有感觉去互因强着无？无啦，强迫着无啦。卖讲较严重啦吼，当然，阮有表达阮的立场嘛，啊，阮的看法嘛，啊，采不采纳，当然，哦，最后的决定是阮尊重嘛。真正，甲你警告过讲，你对死刑执行的立场啦吼，就是讲，死刑的规定是伫刑法啦，那呢本来就是哦，刑法的主管机关。如果呢认为死刑啦危险，那呢为什么过去段时？几十档啊，拢无修法。所以法务部的立场就是讲，法律规定爱判死刑，哦，啊，确定了爱执行，阮就照法律的规定来做嘛。啊，你认为死刑是危险，还是合宪啊？但是阮即卖立场就是依法执行嘛。所以你认为是合宪的嘛？哦，伊无违宪，你唔可以去执行。对啊。哦，啊，那安尼四月二三。辩论的时阵啦，我刚甲你请教讲，你要派什么人去？那个人敢知影？你要让你派去参与辩论这个人啊？你敢？伊敢知影？本身人敢知影啦？那代表机关的当然我知影，是阮机关派啊。伊敢知？董事长敢知？要去的人敢知？去人当然嘛知啊，这是阮的。伊知影就对啦吼。安尼恁敢会？伊捍卫恁的立场啊？当然，我来表达阮的立场，甲阮的看法啦。何县的看法，何县的立场，中，好、哦，部长，你今仔是大家拢在看了，是啊，所以你是反对废除死刑，好、哦，这是未来怎么样？现在啦，现在啦，现在我当然照法律的规定啊，有要搁执行一个，还无遐看这个每个案件吼，伊、哦、的救济程序，你讲伊拢在救济啊，都恁都为着救济，人免执行，法律上还搁有，当然就该执行就执行嘛。四月二三吼，本色看你的表现呐，哦，伫宪法法庭。四月二三是辩论尔。是哦，是哦，是哦，因为判不是你的权利啊，判不是你的权利啊。但是辩论是你应该去努力的方向，哦，看你用什么精神捍卫台湾的司法了。多谢。感谢您的收看，请订阅支持哟。